全网寻找陪伴蛋仔长大的人。你是陪伴蛋仔长大的人吗？嗯，盘点蛋仔1到4岁时候的样子啊。蛋仔1岁的时候，那时候的蛋都是小黄蛋，脸上戴着一个黑色的墨镜。我们参加比赛，每个蛋只穿着一个大裤衩子，所有的蛋都长得一模一样。这是1岁时候的蛋仔啊，你们记得他吗？蛋仔2岁时候的样子我也没见过。我收到伙伴爆料说，那时候的蛋竟然是蓝色的蛋。可是啊，他们并没有胳膊也没有手。那时候的摇摇车是我感觉最好看的摇摇车了啊。有人说这是蛋仔2岁时候的样子，摩天轮是一条鱼。伙伴们，你们记得蛋仔2岁时候的样子吗？哦，蛋仔3岁了啊，官方开始尝试着做了一些皮肤，可是蛋仔3岁时候的皮肤样子特别搞笑。你们看，每个皮肤都很奇形怪状。这是蛋仔第一次做皮肤，也是他3岁时候的样子。伙伴们，伙伴们，这些皮肤是不是特别搞笑？后来蛋仔4岁了，也就是现在我们看到的蛋仔。我们的蛋仔岛上出现了摩天轮，右边出现了高科技的火箭，左边出现了狂欢乐园。这时候的蛋仔4岁了，广场的中间出现了大黄蛋。伙伴们，伙伴们，你们是陪伴蛋仔长大的人吗？